Hello，二妞团长好。Hello，经理好。好，那个二妞团长人生非常的神奇，本来在台北当一个这个儿童剧团的团长，突然就跑到花莲去经营一家民宿了。来跟我们讲一下这个过程好不好？它其实就是一个缘分啦，就是说，其实我以前因为透过这个剧团嘛，然后我们剧团到处巡演，然后我个人也很喜欢旅行，所以我就会到处去住民宿。我很爱住民宿，因为民宿有温度，因为你就是会有跟民宿一些交流什么的。所以曾经有想过，就是也许有一天退休了，然后我可能会经营民宿，但是那个就是只有一点点的想法，而且大部分，就是也有一些朋友他有经营民宿，然后问我要不要经营，可是都在北部。那对于我来说，我觉得在北部经营民宿，我觉得不是我想要的，所以其实也没有想到。那后来因为呢，我的这个学校的老师退休了以后，来到玉里这边，然后盖了一栋他自己住的房子，啊，在我民宿附近啦，就是他先盖的那栋属于他自己就是退休住的房子。后来又来到民宿这附近呢，我们这里是玉里，然后春日里。然后这边的风景很美，所以当那个老师又过来的时候，他觉得说：“哇哦，这边太漂亮了，然后很舒服，也许应该要在这个地方有一间民宿，让大家分享这里的美景。”那因为我们老师他就是做建筑跟舞台设计，所以他就决定再把他就是退休下来的钱呢，就通通投入了民宿的这个建筑，他只是为了想要分享。那盖好了以后呢，就是要退休的人，老人家呢，就是不一定有那样子的力气来经营民宿，更何况他也是一个，就是说他还是算蛮忙的退休的老师这样，所以他就在想说，那盖好了要怎么办呢？那就在找，有人可以适合经营的，然后问了很多的学生，其实那些学生都还蛮有生意头脑的，但是因为这个距离的关系，大家都因为这个距离而却步，就不想要来到这么远的地方。那只有我呢，就是因为老师说他在这边盖了一个新民宿，以及他自己那个房子，所以我就来了好几次来看老师，就只是为了来看老师。那后来老师就打电话给我说，只有你不嫌远会来看我，表示你其实觉得这个地方还好，就是说那个路程或者是这个地方会是吸引你。所以他就问我要不要经营，那时候还没有疫情，但是我的确会想要从台北的剧团的这个繁忙的工作放松，所以当我来到这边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个风景太美了，真是让我有很有舒压、很有放空的感觉，所以我就决定说兼着做，就是接下来这个民宿呢，但是兼着做，因为台北有剧团的工作嘛，然后没有演出的时候，或者是有些时候是放给我的团员来去处理其他的表演工作的时候，我就可以在这边经营民宿。所以是从兼着做开始的，一直到就是后来疫情爆发，所以我就干脆大部分的时间留在这里了。所以其实本来你是想要两边兼顾，那后来是因为疫情，所以就剧团的很多工作被停下来，就变成完全定居在这里。对，就是应该说两边兼顾嘛，应该说，这个民宿就是有点把我 push 去，让我去仔细想想，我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就是其实，在台北的那些生活压力呀、创作，其实我在剧场里面工作是很开心的，可是台北的步调一直不是我爱的步调，就是还好我家是住深坑，就是深坑也有青山绿水，所以可以比较舒缓我。但是在台北，你是永远被事情追着跑，即使我觉得它不需要那么紧，但是台北的步调就是这样，所以让整个生活就变得很紧张，你反而没有自己的生活。所以有这个机会，我就觉得说，哎，它是可以是个调适的状况这样子。所以当来这边调适了以后呢，我就觉得这真是我要的生活。我觉得台北不是我那个东西，那个部分有些部分不想回去，就是不想管那了。个状况，对，那个状况，并不是说要把剧团放弃或什么的，就是我就是想要让它自然而然，因为剧场剧团不管在哪里都可以做演出，
我不管我人在哪里，我都可以做创作，我不一定要在台北。然后在台北有演出很好，那在其他地方呢？尤其花东的这个表演艺术的资源那么少，那如果这边成为我的据点的话，那也许我可以多多少少把表演艺术带到这个地方来。对啊，因为我们看到前几年这个豆点剧团，因为这个场租的关系，一直在迁移地方，对不对？每次迁移，你们就要搬了很多，不管是服装道具，然后可能要丢的、要清仓的、要卖的，或者是要捐出去的。所以你真的是受够了吗？就对，有点受够。可是我觉得搬移是一回事，而是在台北的那个状况下，你要攒的钱，不是你创作的钱，而是你要想办法在台北生活下来的钱，不管是房租、场租以及台北的各种运作。可是那你真正原本想要创作的心呢，其实有很大的心力，其实被这些东西日常的很可怕的压力所消耗了，所以反而你的创作，对，反而你的创作会少了。而且我后来就是说这一阵子，就是应该说剧团的这几年，我的工作、我的创作还是很顺利的。但是那个顺利是什么？我觉得不太算是创作，是厂商来或者是主办单位来邀请我做创作。可是那个东西有些是商业的，所以他们想要什么，我可以，因为我的就是我的被训练的很好，所以我可以很轻易的把他们要的给他们。可是那不是我自己的创作，而是帮助别人的创作。所以那做这个做久了，我就觉得我想要做自己的创作，可以吗？就是为了生存，所以要难免要做一些符合市场需求。对，是是是，没有错。然后赚的钱呢，只是勉强让自己活下去而已，就是一直很刻苦、很这个很艰辛的在台北这个为了创作，然后到了花莲降低了物资，减少了这个物质欲望之后，是不是你的创作灵感有没有这个大爆发？有啊，因为整个生活压力也变减少了。那减少非常多，就是其实在这边你能够就是民宿，我也只有四个房间嘛，所以我能够赚的不比那种房间很多的。然后我这边又不是在那种最繁忙的市区里面，所以来的人还是有限，但是他还是可以维持我的生活，因为来这边就像你讲的物质欲望低了，我也不用去追着其他的房租或什么的，那这个事情就是会反而让我的身心就是变得很好。然后不管是你的健康、你的创作，你那个脑袋也比较亮了，就是脑袋比较灵转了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一切都很好。你自己有感觉你变比较健康吗？有，非常有。就是而且因为我这边民宿，我不只要做民宿，因为我们这边是农舍改为的民宿，所以我有一大片的香蕉园，所以我还要当农妇。那尤其是我们这边本来就是到处都是稻田嘛，好，都是稻田，那所以其实附近都是农家，那你就要学习很多的，就是不管种菜啊，然后种香蕉啊，然后拔野菜啊。其实我觉得在那学习过程中跟这个在地合在一起，我就觉得对身心灵非常的非常的好。所以我就觉得身体，很多人都讲说你的是好像回春了，我不应该这样讲，但是说但他意思是说，为什么看起来就是精气神很好，然后变得年轻的感觉。对，就是我觉得是这边带给我的。有，现在感觉肤色都很健康，气血比较好。之前是怎样？欧妈妈，或者因为你到那边不好，至少你就不用熬夜了嘛，对不对？啊，对对对对对对对。因为你在那边一定很早睡嘛，没有熬夜的。就我早睡不一定，因为我有时候还是会创作，但是我真的不太熬夜了。就是不会去做熬夜的这件事情。然后对，因为五六点太阳下山之后，整个周遭都天黑之后，那个很自然的就感觉应该要休息，不像台北天黑之后还是五光十色的，对不对？对对，而且在台北的话，通常就是锁在办公室里嘛。那你锁在办公室里，哪有天黑天亮？就是哪有这个差别呢？我在台北，我的工作，就是回到家两点是非常正常，
2点下山就是非常正常，然后早上可能8、9点就出门了。然后我在这边，如果我是比较晚睡的，我比较早睡，我也是12点嘛。我因为我台北人还是没有办法改掉那个习惯。那我如果是熬夜的话，我那个熬夜应该会是就在看看书吧，就不是去做这个很讨厌的工作这样子，或者是一些压力在这样。而且我觉得在台北这个很麻烦的是，你熬夜就算了，你出去肚子饿，你吃宵夜，要么就是油炸的咸酥鸡，要么就是卤味，都是腌制品。可是，在那边你就一定只能自己煮，对不对？我们这边当然是去远一点的地方还是有宵夜买，可是重点是我在这边吃宵夜跟零食的数量非常的少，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中间回台北工作的时候，我晚上就要吃宵夜，就是那个整个环境就会让我想吃宵夜。对啊，就是我必须要这样工作，啊、然后这样宵夜。可是来这边的时候，就是你就是正餐，然后当然还是有你偶尔会吃点心，然后吃水果，就是你不会想要去拿包零食，然后在那边就是纾解压力的吃。像我前两天就是在超市，就想一想，我就想说。我那边都没有零食了，我怕买一包回来吃这样子，然后就买了一包，4天了，开都没有开，想都没有想，我只买一包哦，想都没有想，因为没有那个环境让你想吃啊。对，我就觉得就是我有很多事情可以做哎、欸，然后我不需要用那个吃东西的舒压，比如说拔草，哎、欸，有时候拔草很舒压。然后，种种花草啊，抓瓜牛啊。经营民宿当然是表面上是感觉不错，可是私下还是有很多辛苦的地方。跟我们讲经营民宿到底要做多少琐事？就全包啊。可是我觉得这个事情是要看你怎么想，因为我只有4间房间，就是我当初就是开始在经营没多久，就附近邻居啊，还有我们老师啊，就讲说，哎呀，你不会请一个人来帮忙吗？这样你不用做那么多事，因为你从布置嘛，然后环境打扫嘛，然后我还要煮早餐给客人吃，对不对？然后客人离开以后，我就是要整理房间，然后要整理环境啊，就是环境的周遭也是要去处理的，还有像我刚刚讲的，就是弄香蕉之类的事情。所以，但是因为我们只有四间房间，你如果再请一个人，就是来协助我打扫房间的话，我一间的费用也没有很高，所以对。就完全不划算啊，枪狼是北侯威啦，就是所有事情你就得自己动手。那自己动手就是有些很麻烦的地方，就是以前在家当然自己会打扫房间，可是你说像大扫除，我一年一次两次就这样吧。可是你在现在这个地方，因为是客人要住的，所以你都要每天都要特别的清扫。就是要去注意，要去消毒，尤其现在的疫情的状况嘛。对。在还没3级之前，客人来的前后，我就是做那些消毒啊，或者那些事情都会比较仔细一点啊，都会比较仔细一点，因为毕竟是别人要住的。然后你洗东西、晾被单这些，哦，对，像晾被单这些，还好我只有4间，所以我不用拿出去就是烘。我觉得这边。因为浴里的太阳还蛮大的，所以我就拿出来晒。就是晒的时候，你一定会有麻烦，因为我们这边花东这种湖风也大，所以基本上呢，就是那个你晒的时候还要去抗风，不然你就是追着风跑，就是东西就倒下来，我要重新洗啊，然后东西被吹走啊，这样对，就是要抵抗自然、大自然一些事情这样。但是那些事情会是比较麻烦的，所以经营民宿是不是？比如说6日有客人，1到5都是放假日，是不是这样子？哦、很多人会以为这样子、欸。其实没有，因为应该说，因为我就是要在这边生活了，是我台北原本还有教职，所以基本上每个礼拜四要回去上课，所以礼拜三晚上我就会回到台北，礼拜四上课，所以礼拜三、礼拜四的晚上是不接客人的。那其他的时间呢，就是都通常都接，但是。平日一定是人比较少，平日人少的话就是我玩乐的时候啦，就是
一方面是说玩乐，一方面就是说帮客人踩点，因为来到这边的你必须要有一些在地的一些景点啊，一些美食或者是一些有趣的地方秘境要告诉别人，所以平日的时候我们就常常去踩点，然后去吃吃客人，去帮客人物色咖啡厅啊，到餐厅啊，这样子。对，所以其实民宿的老板如果要忙起来很忙的，就是如果你想要做一个有温度并且客人可以记得你的人，对，其实还蛮忙的。所以要到处去跟附近的商家交流联谊感情。对对对，而且因为我们这边是阿美族的部落嘛，那像我这样子的台湾人闽南人反而是非常少数。我们这边大宗是阿美族人，第二个是客家人，然后才会是闽南人跟外省人，所以我算是就是少数民族咯在这边。那你因为我一个人在这边，所以我必须要跟附近的邻居就是跟他们互动，有一些关系，这样子我需要帮助的时候他们会帮助我，然后他们我也能够就是带给我一些知识或什么来协助他们。我觉得这很重要，因为你一个民宿在那边是不是能够做得久，在一个地方是不是做得久，我觉得其实在地是很重要的，因为你的客人不会是只靠网络上那边来的人，如果在地人肯认同你的话，那他其实会很推荐他的亲友来这边找他们玩这样。好，那如果说到你们那边去住的一些游客的话，他们住完之后要去玩的景点周遭是有哪一些？因为我们民宿正好在瑞穗跟玉里的中间，然后是花东纵谷，是全台湾最美的县道193县道，所以来到这边呢，我其实很推荐客人就是说你就是放松放空，然后去享受这一切的风景。所以我的民宿里面其实房间里面并没有什么特色的，我有电视，但是我的电视呢是网络电视，然后所以你不一定是有很多你熟悉的频道，然后房间里面没有主题房，我们就是很简单的设施，然后挑高让你觉得很空很舒适，就是那个睡起来是很舒适的朴素但是非常舒适，然后打开门就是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这个稻田的美景。那所以很多很多客人是希望就是说他们，我就是希望他们就是享受这个美景的。对，我们来先从这个 Google 的街景来介绍193县道，那个两周是凤凰木啊，什么季节会看得到两边都是火红的？我们的这一段呢、是算是全台湾很有名的凤凰木的这个街道，那通常都是六月，就是毕业季嘛，但是今年跟去年其实就都很特别，因为我来这边经营两年多，那在2019年来的时候呢是7月5号的时候呢没有看到任何的凤凰花，邻居就之前就有人讲说啊，这时间的那个夏天有很多骑脚踏车，有很多凤凰花可以看，这样我来看说都没有看到，哦，原来才知道说六月凤凰花，所以六月会很美嘛，所以好，隔年呢六月果然非常的美，真的非常美，尤其是我民宿前面的那两棵大树真是炸开，真是开到炸掉，而且但是去年因为太热一直开到九月快十月，很夸张，去年真的是超级夸张，就是我的民宿前面都有很多的车子停下来拍照这样，但是到了今年又很奇怪，今年呢5月3号就开了，我就想说为什么5月3号就开了，然后五月大概五月中后呢就有几棵树是炸开的，但是还有一半的树没有开花，然后一直到六月初的时候呢陆续开了，但是都没有炸开，然后现在呢就是现在这个时间呢只有点缀了，就是今年完全没有炸开起，就是随着疫情你知道吗，就是感觉很像因为今年疫情关系所以没有什么人要来欣赏的，就是六月可能会有疫情，
对，花也不想开了，然后因为五月初的时候还没有疫情，赶快先开一下，让五月初的人可以看到。对，那五月中后就真的真的不是很好看了，这样。这个193线道，然后我们拐进来了，就是我们的名著的所在位置，对不对？来，就是这一栋。对对对，是 是。他当初因为你说这个老板，也就是你的老师是建筑老师，那他的盖当初有什么？有标榜什么特色？有标榜什么特色吗？它里面一定是因为既然是他自己的房子，它一定是钢骨嘛。然后他的其实他在盖的时候，他没有要我们，就是我们的理念其实很相同的，我们没有要非常的凸显，我们希望在这个乡间里面，它是一个低调的民宿，就是你会看到它其实就是很朴实的样子，但是它挑高非常的高。就是每一层楼挑高挺高的，所以呢，我的一楼大厅是没有冷气，但是温度都一定保持在30度以下，不管外面到38度、36度，就是去年真的很热，去年到快38度，就是我的室内的温度，它一定是在26到。29、30有时候还上不去，就是它就是保持一个非常通风，然后让人家舒适的地方。然后另外就是我们这个旁边是莲花池嘛，所以就面对它，主要就是把那个景打开，然后让你看它二楼房间的门都是面对着那个就是稻田的景的，所以大家还没见景。所以我们现在看就是正门就对，正面了。不是，这是算是后面，这算是后面莲花池。对，我前你是不是在后门啊？我们现在前面是，对啊，我现在在后门啊。你的位置就在这里啊。对啊，对啊，对啊，是这样的，是这样的。因为我们前面就是他刚开始盖的时候呢，他其实是想要就是在另外一侧啊，就是有点像仓库的状况吧。他其实是整个想要大通风的，但是就是所以就是个大的铁卷门，然后让大家还可以很自由的进出这样子。对，但是我们的就是风景啊什么的，就是在我们这个后门这里。对。哎，那这栋呢？这边是为什么有个像碉楼的？也是你们的建筑物吗？也是我们的啊，因为我们里面就是说，我们楼上有放水塔，然后老师就觉得说，水塔只是为了水塔盖那边很丑，所以他就把整个盖上去，又多了一层，所以可以走到我们的这个上面最顶端可以看，也会有风景。他在上面弄了一个像里面那一幢像这个小木屋的感觉，然后大家可以在那边眺望美景，正中间就是颗水桶，就对。对，没有没有没有，水桶是在二楼，然后眺望景的，它就往上多盖一层。好，那我们现在带大家来看你的粉丝页好不好？那个你也是这个全心全意的在经营啊，太平193一个放空的所在，为什么你会取这个放空的所在？太林193呢，是我校长的时候，那个老师把那个房子交给我的时候，他已经去申请民宿了，他的名字就叫太林193，我觉得蛮好的。然后一个放空的所在呢，是我给他下的标题，也是我们大就是一楼大厅的空间的名称。因为我那时候来到这边的时候，就是一座从莲花池就看外面美景，我就觉得太放松了，太放空了，我想要在这边就是一直做一直做一直做都不要起来。所以我就给他取名一个放空的所在。对哦，一开始是你自己的感觉啊。对，但后来客人来了也都是啊，因为我们这附近其实还有一些景点，或者是我们这边往南安就是玉山国家公园也不算远，所以就会有客人就是去爬山之前前一天来住我们这，然后就跟我讲说，哎呀，我们明天早上，我们隔天早上吃完早餐，我们就要去散步爬山了，这样。然后跟我讲说早餐要吃7点，我说好啊，那就补7点。结果他们一直拖到10点才离开，就是因为黏住了。他们吃完就待在这个莲花池旁，就不想走了，就一直坐着。对对对。刚讲到早餐，早餐也是你自己准备的吗？你都煮，啊、你都煮什么？嗯，
我都用在地的食材，我煮中式的家常料理。比如说早上可能吃粥啊，或者吃饭，因为我们这边的稻米很好吃，所以基本上我的民宿可以吃到我们附近的小农的米。然后我这边合作大概有三款，有那种就是有得奖的米啊，然后也有健康的混着的杂粮米啊，然后也有小农就是无毒的米，也都非常的好吃。所以我会希望说我在这边早餐让他们吃到在地的东西，然后在地的食物，在地的水果，那这都是我们这边的特产。这样你才会知道你真正的待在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对，这个料理是你本来在台北就会做的，还是到那边被迫要学习的？我本来就会煮菜，那只是说因为工作很忙嘛，所以就是进厨房次数会很少。对，那来这边你也算是被迫啊，因为这附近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我们这边要去小吃店，你大概走路，如果是客人走路的话，要15分钟，所以等于会有一家小吃店，要常常煮给自己吃嘛，就很自然的就要复习这些记忆。对啊，而且其实就是一边在煮的时候，你一边更了解在地，因为我是用在地的东西在煮。然后我刚不是有讲说在地还有客家人吗？所以我其实在他们身上学习了不少，就是他们会种菜，然后就会拿来兜售给我，并且教我这些菜的料理，或者是说他还可以晒可以腌，就学到不少，就教你怎么煮最好吃就对。对对，好，我们来看一些动态哦。这个最新的动态是即将解封，所以你有个预约嘛，这个八月可以开始。对对对，如果真的顺利的话，你就开始再来付钱这样子来住。然后这个是就是附近的那个吗？景点吗？附近的景点，对，因为我们旁边是马太林教会，我们这里的部落叫做马太林部落，然后是原住民的部落。那他们对那个他们的宗教就是以这个基督教为主。那这个教会呢，就是在去年的时候11月，我们完成了一个艺术墙，因为这个艺术墙的设计师是优喜夫。那尤其夫是现在很有名的原住民的艺术家，就是在美国在英国通通都有他的作品。那我很幸运他住在我斜对面，然后我们是好朋友。对，我们是好朋友。所以他就为部落设计的鱼啊，他整个就是因为都在捕鱼，是不是？对，因为我们其实阿美族是个喜欢吃鱼的民族，然后我们旁边有秀姑暖溪，所以它其实是你现在看到的只是它的一小角，它其实是整个是一条墙是延伸的。然后它的里面就是它的这个设计理念，就是包含了这个溪鱼，然后以及我们的部落文化，因为太阳象征母亲，月亮象征爸爸，所以它通通都设计在里面。而且在制作的时候都是族人一起帮忙做的，所以就是整片墙，然后你只拍一小角，为了带到这个教堂顶尖，所以你只取这个位置，那到了那边才有机会看到。我们来看下一张，花东纵谷。那我常常贴一些那个周遭的景点，贴一些这个景点啊，舒压，舒压照。对，有时候不一定是在我的民宿的前后左右，它可能是距离我民宿有附近。对，因为我们这边真的很美，你怎么拍都美。然后有时候客人来问我说：“哎，你们那边到底是几月来最好，几月来最美？”我真的没有办法讲。因为我每一个季节我都爱，四季都美就对。像这边就不输那个，对，它有不同的美嘛，波兰树啊，对不对？是啊，是啊。其实我们这条花东纵谷有好多棵树都很美，然后就是其实是因为周边还有稻田什么的，然后对，而且我们这边的那个夕阳西下的时候，那个光线超美，就常常会有神光，那个神光就会让我们觉得在这边就是很舒服，对。好，下一则动态，你是帮小农推荐凤梨，是不是？我有时会，其实还蛮推荐，就是我说后会在我的民宿上面。我之前过年的时候，我还帮附近的小农推那个
推那个南瓜嘛，因为其实我们附近的农夫呢很辛苦也很可爱，因为大部分是老人家，那老人家呢种完了以后呢，他可能比较不知道行销，对对对，所以我就会买来就是给客人吃啊，或者是就是像这样就是做一些料理啊还是什么的，让大家知道哎这边有很不错的这个农产。然后像我的这个客人啊，我有一些客人是就是老客人呢，就是回流住两三次了，那他们就会很就是很信任我的推荐，那他们就会想要买这样子。对，这样子你在那边应该很有存在感，对不对？就是你的出现，除了这个个人艺术创作的提升，也可以帮助在地很多这个小农或老农，因为他们毕竟比较不会网络行销这个东西，你真的可以帮到这些人。对，但是就是也不能说就是说哦，我就是给他们很大的帮助。应该说，其实是他们的精神，或者是他们的对土地的这个努力，其实是还蛮影响我的。然后会让我觉得，如果这个事情可以让更多人知道，那会是个很美好的一件事情。对啊，你的 po 文这个至少你的一些很好的朋友一定会这个赏脸嘛，一定会帮忙，所以还是有一定的这个销售量。对对，有一点销售量，而且真的就是说到了这里的时候，我就会跟我台北朋友讲，我说我在这边吃的东西，水果啊、蔬菜啊，我说我回到台北，我真的不知道应该怎么吃了，因为在这边的东西都很好吃，而且因为他们是在地人自己吃，所以他们中间不撒农药。不撒农药之外，他们一定会让那个果实成熟啊，我们才去吃嘛。那不会是说要提前摘了以后到台北卖的时候再催熟之类的，就是完全是不一样的。那吃起来真的是很有土地的感觉。所以你等已经嘴挑了。挑了，真的是，对，真的是被整个大环境影响。好，我们最后呢来看整个地图，那个来看看我们整个大地图的这个环境好不好，到底它的位置是怎么样。哦，它就在旧固兰溪旁边而已耶。对，但是来到我，但是因为我们是在那个瑞穗跟玉里之间，所以通常客人来的话呢，我这里是属玉里，但是很靠近瑞穗，所以大客人来我都会建议他们说啊，你搭火车到瑞穗，然后你再搭车或是租摩托车过来这样，然后你沿途就会感觉到很多的美景，然后中间还是会有一些很棒的景点啦。因为今天这样讲好像只能看风景，没有没有，我们附近还有那个啊瑞穗农场啊，然后有两个农场牛奶都很好喝，然后我们对面的就是跨过秀姑南溪的时候有五鹤台地上面的咖啡红茶超赞，然后九月就是柚子季，就是每一季节其实都有很多事情可以发生可以发现。对哦，离那个瑞穗温泉这边蛮近的哈，这块对对，然后我们往南走，我们玉里那边也有很多地方，例如玉里也有安通温泉啊，然后玉里的那边的国家公园啊，然后也好吃的美食啊，就是我有客人就是先来第一次只住一天，后来来的时候他住三天，他就是为了要把瑞穗，然后玉里，然后再跨过玉长公路到海边。就到长滨那边，他就一次住我这边，他就可以把附近景点通通玩完这样子。嗯，而且旁边就太平洋了，哇！对对对，就是来这边，就是如果不是那种两天一夜，就是只睡一晚就走的，很可惜。对，那个真的很可惜，就是来多来几天才能够，就是我才有机会带你们去秘境啊。不然我没有时间带你们去秘境。所以一般就是你刚刚讲说交通工具的话，如果不是开车是坐火车到哪里？到瑞穗，瑞穗比较近。到瑞穗，哦，瑞穗离你比较近，玉里也可以，对不对？玉里比较远。玉里也可以，玉里也比较远，可是也有人选择到玉里，然后就先骑车玩一圈以后晚上再到我民宿，也有人这样选择。
在。可是一般人不是都到花莲先租个摩托车比较方便吗？可是我们这边到花莲要一个半小时哦，骑摩托车。太远了。因为花莲很长，我们这里是属于南花莲，哦，接近台东就对了。对，我们到台东也需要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就是我们真的是差不多就在中间了。嗯嗯嗯。好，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二妞团长为我们介绍这个泰林193一个放空的好地方。那个希望八月能够疫情解禁，那个让你忙一点，不要太闲。谢谢，也欢迎你来，欢迎各位听众跟观众来。好，谢谢，拜拜。